做法应该是哦，把1.58的0.58去掉。那如果说我要把0.58去掉的话，那你就要告诉他，我只要整数部分，后面的小数部分我不要。所以呢，在 Excel 里面有一个函数哦，叫 INT，INT 的话指的就是取整数的意思啦，好，整数，然后前括弧，你再一个后括弧，你会发现哈，它就会帮你把1.58的0.58拿掉了。好啊，这个地方的话，函数的使用就是在外面把它包起来，这样就 OK 了哈。这样子的话就变一的不，就是只留一了啊，就是不会有那个小数点。那这样的做法其实是比较精确的。不过呢哈，有时候那 Excel 函数啊，它如果没有加 INT 的话，其实结果也是会一样啊。只是说我们有时候在做那个做练习的时候，尽量还是求精确了哈，就是不然的话，有些地方哦，未来假如说他一定要取整数，可是你给他小数点，他就会出现错误。OK， 那么按确定之后的话，那其他部分你可以再重新再填满一下，放开，他就会啦，自动帮你完成了。OK 啊，所以以后的话哦，请各位这个部分一定要熟练哦哈。那个动作哦，我发现好像蛮多同学这个不太熟哦。第一，我再把那个重点哦一。点这边嘛，对，游标记得先放在这里，点这边有没有？然后二文字找到 REPT， 好 OK， 好，然后按确定或者点它两下也可以了哈。然后这个是它要的星号，就是要重复的字，重复几次是根据这一个，好你然后除以100，那这边的话呢，记得就是说在前面加 INT， 好 OK，INT 前括弧，然后这样子的话看一下后面，本来是 1.58。加了 INT 之后的话，那就变成一哦。那另外还有一个重点就是说，你可能打字的时候有前括弧，一定要有后括弧，少一个括弧也不行，它就一定会出现红字哦。OK， 那最后的话，因为等一下你会考虑到向下填满，如果以后哦，你只要有向下填满这个动作的话，它就会自动怎么样，帮你把储存格啊、哦？什么叫储存格呢？就是前面是英文，后面是数字。指的就是这个储存格跟这个储存格，那往下填满的话，这个一定要增加，因为它抓下一个，所以这边的3不用前面加一个锁，可是这个呢，你向下填满的时候，这个要不要增加一个？不行嘛，所以记得哦，在这个一的前面加一个钱的符号哦 ，OK， 所以这个部分的话都是细节了哈，每个地方的话，如果你熟练之后，那很快按确定呢，那你的答案呢就会很快就会完成了，哦，所以刚刚的。最后的答案呢是。